人气歌手 Sky High 近日公开新歌曲，竟让歌迷们意外看见 OZ 的身影，让台湾粉丝们又惊又喜。而且两人还一起在台北拍摄这次的 MV， 一起在迪化街、思思南村等各种怀旧街景中唱跳，还邀请当地的人一起入境，场面相当活泼有趣。提到两人合作的机缘， OZ 笑说他们是认识了两三年的网友，一直以来都是在网上联络，很开心这次终于见面合作歌曲，更爆料两人还买了同件裤子，拥有同款兄弟裤，展现两人的好交情。就连对方近期展开巡回演唱会，欧子也特别现身东京力挺，担任共演嘉宾。而歌曲上线后，粉丝纷纷大赞这首歌听了真的好放松啊。Bye.